猫咕噜咕噜什么意思？汪志祥，职业兽医师，犬猫外科专科医生。可以注意以下几点：猫咪只要感到满足、兴奋、情绪、精神放松的时候，就会发出轻快的咕噜声；猫咪在睡觉的时候也会发出咕噜咕噜的声音。因为猫咪平时玩耍、精神紧张或是安静熟睡的时候，它是不会发出呼噜呼噜声音的。猫咪发出呼噜声音是有助于刺激肌肉和骨骼，呼噜时产生一定的频率震动，有助于让骨骼和肌肉保持良好状态。当然，猫咪发出呼噜声音是代表它在释放疼痛和压力，比如它骨折身体疼痛的时候，就会听到猫咪咕噜咕噜的声音。小猫或大猫如果不论在什么情况下都不停地发出咕噜声，就有可能感染呼吸道病毒。猫咪这时候可能喉头有痰，对此切不可轻信大意，